叫张兄啊，不愿中箭，快点滚，别在这儿还胡啰嗦。打了吧，走，先摸摸这些忙事。店家宝，刚才我说的可是玩笑话，千万别往心里搁。你把这个包子拿下去，多拿点好酒我们喝喝。你看杨文清都要喝酒，心说不严害。白干烧酒最适合。好嘞，孙二娘大人一声走出去，不大话，拿来了烧酒足有八斤多。大酒独木放在了桌子上，这个酒杯酒碗面前搁。这个董平薛霸一见酒啊，哈喇子流出了半尺多。他们斟出酒来，刚要饮，吴中一看，可了不得。只见这酒泛起了黄花冒绿墨，忙喊贤弟当活喝。